堪比自然界的围猎战术，绞杀一切的超级猎犬登场。机动战士高达 SEED 设定解说，机体型号 TMF A802巴库，是扎夫特为适应地球陆地环境专门开发的一款机动战士。能从外形上就可以看出，该型机动战士采用了四足兽形的造型，与已经大量装备的人形机动战士金恩产生了显著区别。虽然扎夫特在金恩上也开发了适用在地面作战的机动战士，但是从投入以后的作战表现来看，基于金恩开发的机型并没有达到扎夫特的预期，尤其是机动性能在沙漠环境里的表现不佳，难以满足扎夫特空降地球后长期在地面作战的需要。于是在这个背景之下，扎夫特开发出了这一款兽型机动战士巴库。在这里需要特别一提的是，为了让巴库能适应在极寒地区作战，扎夫特还向北欧国家斯堪的纳维亚王国寻求了帮助。该国家旗下私营企业温斯莱特世界集团具有很强的技术实力，长期以来作为扎夫特重要的技术合作伙伴，为巴库在内的多款武器装备在极地寒冷环境下测试做出了重大贡献，让扎夫特各型装备为以后进入地球作战打下了坚实的基础。而除了让机体的性能在各种环境条件下稳定发挥之外，巴库还在机动方式上进行了重大改进。可以从外观上非常明显的看到，巴库的四肢都带有履带结构，通过这个履带结构，巴库就能像装甲车那样在平地上进行高速机动，不再像人形机动兵器那种依靠双足行走显得比较缓慢。可以说，在有了履带结构以后，巴库相较于金恩就多了一种机动方式，而且切换机动方式极其简单，随时可以根据作战和地形需要进行无缝切换。如图所示，巴库只要一趴就能完成从四足模式到履带模式的切换，从而像履带装甲车那样在地面上高速机动。其高速时的冲击力就像是一只横冲猛撞的野兽，所有眼前的东西一瞬间就碾压在了脚下。如果遇到履带式装甲车不易通过的山地环境，巴库切换回四足机动模式就能应对，特别是在巴库上还装有一对机翼，依靠机翼带有的推进器提供的强劲推力，就能让巴库具有跟猎犬一样的跳跃能力。可以说，巴库的通过性完全超越了现有地面装甲机动兵器。而在武装方面，巴库也是极具特色。可以看到，在巴库的背上安装有一个基座，这个基座可以根据作战需要来选择不同的武装。而在这些可选的武装当中，其中一款是450毫米口径的双管电磁炮，跟使用化学能发射弹丸的常规火炮相比，电磁炮使用电磁加速弹丸的方式不会产生后坐力，这样就有利于巴库在高速机动的过程中连续对敌发起攻击，加上配备的弹丸口径要比常规炮弹要大出不少，所以输出的威力十分强大，连防护级别比较高的堡垒设施都无法抵挡这个攻击。然后另一款可选武装就是13连装400毫米口径的导弹发射装置，相较于电磁炮，该导弹发射装置的打击范围要更大，所以使用导弹发射装置的巴库常用于承担火力支援职责，去协助己方单位对敌进行打击。这样多架使用不同武装的巴库进行编队作战，就能发挥出超越以往地面装甲部队的战斗力。而这在 CA70年5月30日爆发的苏伊士战役当中就得到了体现。由安德鲁·巴尔特菲尔德率领扎夫特巴库部队在北非地区使用战术沉重打击了由摩根修·巴利埃率领的欧亚联盟地面部队。由于欧亚联盟的地面部队均由线性炮坦克组成，这种延续了主战坦克作战模式的装甲机动兵器，在面对扎夫特新式地面机动兵器巴库时完全没有抵抗能力。结果欧亚联盟的地面部队在这场战役当中遭到重大失败，损失惨重，这也让安德鲁·巴尔特菲尔德打出了名声，从此他就获得了沙漠之虎这一响亮称号。而到了后来，扎夫特在赫里奥波里斯殖民星上成功夺取了 G 系列高达，接着利用 G 系列高达使用的光束剑技术，开发了双光束剑在巴库上进行应用。由于四足机动的巴库不像金恩那样有仿人类的手腕部件，所以是以嘴雕的方式将光束剑固定在了头部。当要用光束剑对敌发起攻击时，左右两端就会输出光束。尽管并不能像人形机动战士那样用手挥舞攻击，但巴库依靠自身特有的机动性能优势，就能像野兽捕获猎物那样扑向对方发起突袭，所产生的攻击威力丝毫不比人形机动战士逊色。而且这对于敌方作战人员来说，巴库嘴上的光束剑就如同锋利的獠牙一般，足够令人感到巨大压力乃至产生恐惧。由此可见，拥有光束剑后的巴库在作战能力方面发生了质的变化。而在防护方面，巴库跟金恩一样全身都有装甲覆盖，其防护水平并不比主战坦克逊色。如果没有重火力加持，
要想击破巴库并不容易，而巴库上唯一比较明显的弱点就是底下腹部位置的装甲较为薄弱，很容易被直接击破，造成重大损伤，失去战斗力。像由萨西布·阿什曼率领的反扎夫特民间抵抗组织沙漠黎明，就是采取了这个战术来对付扎夫特的巴库部队。但是扎夫特在熟悉了这个战术以后，就立即做出了应对，大大增加了沙漠黎明组织在战斗中击破巴库的难度。直到后来大天使号出现在北非地区，沙漠黎明组织这才通过安放高爆炸弹设伏的方式，利用强袭高达引诱巴库到埋伏圈后直接引爆，成功摧毁了扎夫特这几架巴库，取得了胜利。除了巴库腹部这个位置比较薄弱之外，位于巴库正面胸口位置的驾驶舱也是极其容易被敌方攻击命中的地方。尽管舱门外层带有装甲提供防护，但密集攻击驾驶舱还是会给驾驶员带来巨大威胁，哪怕是攻击产生的冲击都有可能就让驾驶员受到伤害。值得一提的是，扎夫特的地面部队在作战时并不只有巴库这一款装备，跟其他现代化后的军队一样，还有其他的装备跟巴库一起组成了一个完整的作战体系，而这其中的装备就有一款轮式装甲车。该轮式装甲车名为连接装甲车，是扎夫特地面部队大范围使用的支援型作战装备。其最大特点就是采用了模块化的设计，来使连接装甲车具备多用途的作战能力。可以看到，连接装甲车从车体结构上被分成了2个模块，这2个模块分别是前半部分的动力模块和后半部分的武器平台模块。2个模块连接的方式就跟卡车牵引火炮一样，可以随时组合或者分开，这样连接装甲车就能快速更换武器模块来具备不同的作战能力。为此，扎夫特给连接装甲车准备了3种武器模块。首先，第一个武器模块安装了大口径的线性炮，这个武器模块基本跟牵引式火炮一样，使用时会跟前半部分车体分开，在预设炮击阵地完成部署以后发起攻击。为了连续攻击时保持稳定而不发生位移，在后半部分模块上同样也设有贮储结构，作业流程应该跟牵引式火炮相类似，只要挖好贮储坑后放下即可。而第二个武器模块是由高射速炮和导弹发射装置组成的复合武装，这个武器模块既可用于防空，也可以跟线性炮一样，在远距离这个范围对敌进行大范围的火力打击，所产生的威力就跟地对地导弹一样强大。最后的武器模块则是巡逻警备模块，该武器模块安装有一个小型开放式的炮塔，该炮塔仅能容纳1名人员操作使用，所配备的武器为一挺小口径的机枪，虽然火力比较小，但足够在国内维持秩序使用。同时同轴位置还安装有探照灯，以便在夜间期间执行任务使用。由此可见，连接装甲车最后的武器模块属于是警用装备，因此没有在扎夫特前线作战的部队中装备使用。除了地面装备连接装甲车之外，扎夫特还装备有名为阿吉利的武装直升机，与常见的直升机有所不同，该型武装直升机没有设置用于平衡反扭矩的尾桨结构，取而代之的是在机体两侧位置安装有推进器组件，所产生的推力能让阿吉利武装直升机的机动速度达到615千米每小时。尽管这个机动速度不算很快，比较容易被敌方防空武器锁定后击落，但阿吉利武装直升机可以利用地形掩护保持低空飞行，这样对手就很难及时捕捉进行反击。也正是武装直升机在低空具有这些优势，加上内部设有多个座位可供多名人员乘坐，所以阿吉利武装直升机具备有改造条件，去执行侦察和救援之类的非战斗任务。像迅雷高达驾驶员尼高尔·阿马菲一度在阿斯兰所搭乘的运输机被击落失踪了以后，立即驾驶阿吉利武装直升机前往事发区域展开搜寻工作。而在武装方面，在机头下方位置安装有一门加特林机炮，该机炮的作用主要用来打击地面人员和轻型装甲等目标，而在机翼下还装有4管导弹，该导弹的威力就跟反坦克导弹一样强大，比较适合打击坦克和机动战士之类的目标，包括在打击敌方基地方面也有不错的打击效果。最后一款地面装备是名为指挥车的车辆，尽管在车体两侧位置确实安装有通讯设备和天线用于支持指挥作战，但这一款车的使用范围并不局限在指挥作战方面，可以从造型上就能直接看出，这款指挥车其实是跟吉普一样泛用性很强的车型，所以在座位后边留有庞大的货舱空间，方便扩展在后勤运输等多个领域进行应用。像吉普部分车型为了方便人员快速进出，没有安装车门，也在扎夫特这一车型上得到了沿用。不过说回到指挥功能方面，安德鲁·巴尔特菲尔德确实有用这一车型进行指挥作战，
由于这一型指挥车的越野能力十分出色，能够跟上巴库的速度，方便沙漠之虎在前线指挥作战，因而扎夫特各个作战单位每次作战都能在他的精确指挥之下，将战术配合都做到了天衣无缝。这也是之前欧亚联盟地面部队惨败在他手上的核心原因之一。包括大天使号空降地球后在北非发生的首次战斗，也是在战斗一开始时，通过完美的战术配合给予了对方巨大压力。不过遗憾的是，他遭遇到了基拉大河驾驶的强袭高达，结果基拉在爆发后凭借超强的发挥，直接就对冲掉了沙漠之虎在指挥上的优势。哪怕是在后续的战斗中，沙漠之虎选择亲自驾驶巴库战斗，也没有扭转掉基拉的战斗力，拿下胜利。最终损兵折将，不得不选择撤退，结束了战斗。不过他指挥巴库作战的艺术不会就此迎来终结，甚至直到 CA75 年，沙漠之虎安德鲁巴尔特菲尔德继续率领扎夫特地面部队，成功打入 Plant 最高评议会和国防部后，控制住了整个局面，让国防委员长哈利扎格纳斯发动的这场政变开始走向了失败，为 Compass 组织打败 Foundation 王国取得胜利发挥了关键作用。